熟的食物什么时候放冰箱最好？长辈可能会告诉我们说，要把它放到常温之后才放冰箱，才不会坏掉。但是如果站在比较科学的角度来看它不是最佳时机。食品工厂它为了要保鲜，它会有一个叫做 IQF， 希望在最短的时间里面把它从常温降到低温。那所以可以的话，不一定要放到常温才放，比如说你今天这个东西大概40度左右，30度 C 你就可以放进去。夏天是一个微生物它繁殖速度很快的时候，做好前面的这个把关，可以让我们在食安上面更安心。